第481章出手相助，不仅仅是铁北山，其余的宗门宗主和先帝都往狄九这边移动。铁北山询问狄九的话，大家都听到了，狄九可以扫了黄狐宫，可以干掉雷帝，那就说明狄九有很强的手段。若是这受潮狄九也没有办法，那他们只能做放弃的打算，尽量逃出雷霆仙路。狄九没有犹豫，一抱拳说道：各位，击溃这些受潮我的确可以办到，狄丹帝，还请你看在仙道道义之上，为雷霆仙路出手，驱散这些受潮。一直想要请狄九出手的正气剑宗宗主傅雪灵，不等狄九将话说完，就对狄九躬身一施礼，语气诚恳无比。对一个先帝又是一个宗主来说，对狄九施这种大礼节已经是极致的尊重了。狄九一摆手说道：我觉得这不行，就算是驱散这些受潮后，那我走了呢？这里的受潮多的足以覆灭雷霆仙路数次，而且还有顶级大妖带头，我肯定一旦我离开后，这些妖兽依然会再次联合起来。众人听到狄九的话都是心里一沉，就是攻击涌来受潮的神通都弱了不少，不是狄九不帮忙，而是这种分散的受潮想要一次性干掉那是绝对不可能的。狄九再次说道：我还有一个办法，就是将这里所有的妖兽一次性解决掉。狄兄请说。几乎是在狄九话音落下的同时，数名宗主都是急切地看着狄九，看着越来越多的修士被受潮淹没。若不是这里的宗门宗主和先帝都还在支撑着，恐怕这些抵抗的修士早就没有了斗志。我现在去布置一个大的困杀仙阵，将这些妖兽一网打尽。在我布置大阵的这段时间，我希望你们可以拖住这些受潮，不要让受潮真正的碾压进来。狄九凝重地说道。他的确是可以布置法则大阵，而且现在他构建法则阵旗可以借助神念伸展到最大，这样的话他可以节约大量的时间。狄兄你说多少时间？我保证拖住这些受潮。铁北山急切地叫道，对狄九的称呼更是从狄丹帝直接上升为狄兄。大半天时间，狄九的神念落在无穷无尽的受潮中，叹了口气说道：这么多虚空妖兽，他想要布置出来困杀大阵一网打尽，必须要疯狂地构建法则阵旗。若不是他还有石落丹，他肯定就是将石海类的崩溃也是无法完成的。狄兄，我保证带大家拖住大半天时间，你现在就布置大阵吧，我这里还有材料。铁北山语气仓促，连半点迟疑都没有，这个时候浪费时间就是和雷霆仙路过不去。面对这种事情，没有人会迟疑，我这里也有材料。数名先帝同时叫道，我有材料。狄九身形一闪，从侧边冲了出去，脚下的雷石幻化出稀稀落落的几条雷弧，同时一个接一个的法则阵旗被他构建出来。用材料炼制阵旗布置这种困杀仙阵，狄九估计没有十天半月也完不成，幸亏他的阵旗是法则构建的，这种法则大阵阵旗就算是被神通撕裂了部分，他也可以在第一时间修复。狄九脚下太古雷石轰出来的雷弧既弱又薄，那些大妖根本就没有过来管狄九。狄九之前的强大妖兽也是知道的，现在狄九看起来没有了之前的强大，也没有大妖过来逼迫了。九级仙妖兽的智力并不会比修士弱，只要将雷霆仙路的修士碾压了，狄九一个人能做什么？这些虚空妖兽在上百大妖的带领下冲击修士军的战线，只要将这战线撕裂，那雷霆仙路将彻底弯弯。看见狄九已经冲进受潮，铁北山立即开始组织修士军进行抵抗，因为有了希望，原来杂乱无章的修士军在铁北山的组织下渐渐地形成了规模，虽然每刻依然有无数的修士被轰杀，比之前毫无组织的情况要好得太多了。所有的人都有些怀疑狄九的话，毕竟面对如此密密麻麻的妖兽，想要布置一个困杀仙阵将这些妖兽全部困住，那难度不是一点大，就算是一个九级仙阵师来也不是十天半月可以布置好的。就是在怀疑狄九，此刻也只能选择相信，他们拿不出来第二个有效的办法，除了相信狄九还能做什么？狄九不是九级仙阵师，他是超越了九级仙阵师的阵道强者，加上掌控了用神念扩大范围构建法则阵旗后，他布置仙阵的速度是越来越快。本来狄九以为自己至少需要半天时间，之所以说大半天，是想要让铁北山更加努力一点，这样的话就算是坚持不住大半天，能坚持半天也没有问题。但狄九真正的刻画起法则阵旗来，他发现自己太小看自己了，他仅仅用了一个时辰，就几乎用神念盾的手段将那无穷无尽的兽潮绕了一圈，同时也将一个完整的困杀大仙阵布置完成。狄兄，我们坚持不住了。狄九绕回来的时候浑身是血，甚至失去了一条胳膊的铁北山凄惨的叫道，他的确是坚持不住了，不但是他坚持不住，所有雷霆仙路的修士都坚持不住了。狄九看见还在战斗的修士比一个时辰之前少了将近一半，而妖兽看起来没有半点减少，不是因为雷霆仙路的修士没有杀这些妖兽，而是因为妖兽实在是太多了，不仅仅铁北山，其余的先帝或者是宗主一个个都是一样凄惨，这里的九级大妖太多，一波跟着一波，根本就不给他们休息片刻的时间。雷霆仙路的修士坚持不住，妖兽的气势却是越来越强悍，甚至有了一种碾压的趋势。别看雷霆仙路的修士付出了死去一半人的代价挡住了一个时辰，但是剩下的人绝对挡不住接下来的一个时辰，甚至半炷香都挡不住。狄九看了这种可怕的兽潮涌动，估计十几个呼吸也够呛了，哪怕雷霆仙路的各大宗门宗主和先帝一个都没有退走，
甚至还陨落了一小半先帝强者。那些修为弱一些的修士斗志已是在渐渐消失，只要有一个人逃走，估计战线就会彻底崩溃掉。一旦战线崩溃，狄九就算是想要围杀这些妖兽也没有那个能力。狄九来不及细想，神念驱动之下，所有的法则阵气瞬息间连成一片，一个巨大的困杀仙阵被建立起来。众多的修士就感受到周身的压力一轻，那无穷无尽的妖兽在狄九的绞杀大阵之下大片大片的被斩杀。狄兄，铁北山惊喜地看着狄九，他想不到狄九真的说到做到了。事实上他都打算带头逃走了，不仅仅是铁北山，所有雷霆仙路的修士都感受到了这一刻的轻松，都是赶紧吞下疗伤丹药休憩片刻，等候下一刻的动作。狄九抬手又是抓出了十数条上品仙灵脉，朗声说道，大家进入绞杀大阵，只管杀妖兽，大妖兽留给先帝，我在大阵中居中策应，速战速决控制这种顶级大阵，哪怕狄九的神念超出了九级仙念，时间长了他也会坚持不住的。我雷霆仙路的修士们，大鼎仙城和平饭店的仙丹帝狄九亲自出手帮忙，现在我们听狄丹帝的，必须要以最快的速度将这些困在仙阵中的妖兽灭掉，否则的话后患无穷。铁北山一声怒吼，然后第一个冲进了狄九的绞杀大阵。换成别的时候，就算是再想要表现不怀疑狄九，他也不会钻进狄九的绞杀大阵，但现在他很清楚，他必须尽快斩杀更多的虚空妖兽。狄九仓促之下布置的九级困杀仙阵绝对不能坚持多长时间，万一狄九的困杀仙阵坚持不住了，雷霆仙路依然是毁灭，只有尽快的斩杀更多的虚空妖兽才能减轻狄九的压力。不仅仅是铁北山，这里任何一个仙帝都明白其中的关键所在，纷纷冲进了困杀仙阵，没有人留手，都是祭出自己最大的神通斩杀妖兽。很快冲进狄九困杀仙阵的修士就感觉到了战斗的舒畅，在这种大困杀仙阵的帮助下，哪怕妖兽再强，他们也不会一招就陨落，而是可以依靠绞杀大阵干掉强大的妖兽。此刻大阵刚刚布置起来，妖兽横冲直撞，狄九的压力可想而知，哪怕众多的修士冲了进去不断的大批斩杀妖兽，狄九依然是只能不断的构建法则阵旗填补大阵被撕裂的缺口。若不是他还有石落丹，狄九肯定自己坚持不下来，就算是有石落丹，他恐怕也坚持不了多久。第482章杀绝，哪怕狄九有石落丹，雷霆仙路众多修士也在疯狂借助狄九的困杀仙阵成批成批的斩杀妖兽，狄九依然感觉到石海越来越疼痛，石落丹再牛也只是一种恢复丹药而已，是要三分毒，哪怕狄九炼制石落丹的时候提纯再高，也无法避免石落丹的些微毒性，更何况石落丹并不纯粹是恢复神念的丹药，还有壮大神念修复石海的功效，这种丹药的用法根本就不是一次性吃的，而是细水长流漫长的过程，如狄九这样疯狂吞服石落丹，再强的石海也承受不住。咔，石海传来一声细微轻响的时候，狄九心里一惊，不能再继续下去了，哪怕雷霆仙路被灭掉他也不能再这样下去。吼，一声凄厉的嘶吼传来，狄九瞬息就感觉到石海一阵轻松，狄九通过自己的困杀仙阵看见似乎一只领头的顶级仙妖兽被铁北山几人联手干掉了，被狄九困住的兽群本来就被杀得有些慌乱了，现在领头的大妖被做掉，狄九困杀仙阵面临的攻击压力陡然一轻，狄九就立即就缓过神来，此刻狄九赶紧运转断神诀恢复自己的石海，半炷香后妖兽攻击依然没有有效的阻止起来，狄九的石海却慢慢在康复，狄九松了口气，他已可以分出部分精力控制太古雷石来倾泻雷瀑，雷瀑的杀伤力太大了，当初在大鼎自由仙城，狄九就是一个人凭借太古雷石下退了兽潮，现在狄九有这么多的强者相助，修为也上涨到了仙尊后期，在石海压力一松后，太古雷石泼洒出来的雷瀑更是可怕，大片大片的妖兽被碾压斩杀，妖兽越来越少，狄九的压力也是越来越轻，到了这个时候随便一个修士也知道雷霆仙路的兽潮应该是不会形成威胁了。又是一天时间过去，狄九的困杀大阵中已经没有一头站着的妖兽，众多修士都在疯狂收集着妖兽材料，铁兰山几人急切地来到狄九面前感谢，不是狄九，雷霆仙路早已没有了，原本对狄九的太古雷石还有些小心思的铁兰山根本就不敢将自己的心思暴露出来，不说他失去了一条手臂，就算是他手臂完好他也不敢打狄九的主意，他的阵道水平也算是不错了，可是狄九这个困杀大阵是怎么布置起来的，具体的一些阵机在什么地方他半点都弄不清楚，难怪狄九可以斩杀雷帝，这种手段就是几个雷帝怕也是活不成，狄兄若不是你，我们雷霆仙路已经亡在厉雷这个败类手中了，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在厉雷手中，雷霆仙路突然出现了如此恐怖的兽潮，如果说和厉雷没有关系，我善行第一个不相信，善行走到狄九面前说话肆无忌惮，之前厉雷还活着的时候他说的还是有些委婉，现在厉雷被狄九斩杀了，他还有什么好怕的，傅雪玲和铁北山等人一样是激动不已，感谢也是真心实意，这次兽潮狄九出了大半的力气，他们仅仅是在狄九的困杀仙阵里面斩杀妖兽而已，可以说
狄九做了九成的事情，剩下的一成才是他们做的。狄兄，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掌控在厉雷手中，的确是一个灾难。若不是狄兄斩杀厉雷，助我雷霆仙路灭绝虚空兽潮，我雷霆仙路估计已是灭绝在这兽潮之中了。铁北山单手对狄九施了一个先手礼，语气甚为诚恳。狄九对铁北山可没有什么好感，只是对众人一抱拳说道：“同为人修，既然遇见了，自然要全力出手相助。如今雷霆仙路的事情结束，我就和大家告辞了。我在大鼎自由仙城开了一个饭店，将来大家路过大鼎自由仙城的时候，还请照佛一二。”狄九的神念驱动下，法则阵旗自动溃散掉，他可不会留下自己的法则大阵让别人来研究。众人连忙施仙手里回应，所有人心中都是暗道：和平饭店是你狄九开的，就算是你不说这个话，估计也没有谁脑残的要去打和平饭店的主意。狄兄，还有一件事想要请你帮忙，只是难以启齿。铁北山又一次对狄九击先手里，狄九心里暗自腻歪，若不是这里有太多的人看着，他会直接对铁北山说，既然是难以启齿，那就不要启齿了。似乎感觉到狄九心里不爽，铁北山主动说道，因为当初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掌控在厉雷手中，现在厉雷已经陨落，不知道厉雷的戒指中有没有掌控雷霆仙路护阵的阵旗。狄九心里冷笑，不要说现在他还不知道厉雷戒指中有没有掌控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就算是有的，他也不会交给铁北山。这人虽然在这次兽潮中失去了一臂，那是因为形势所逼，将来等铁北山安定下来后，很难保证他不会成为厉雷第二。狄九叹了口气，唉，说心里话，我和厉雷的修为比起来还差了一些，只是我的阵道比较厉害，而且我布置的困杀仙阵，厉雷也觉察不到阵机的位置，在我的困杀仙阵之中，厉雷也只能硬攻，若是正面战斗，我肯定不是厉雷的对手，一旦被我布置出来这种大困阵，厉雷也只能等死。在场修士虽多，没有人会去怀疑狄九的话，狄九的阵道有多强，看看这里亿万被困杀的虚空妖兽就知道了。狄九能困杀这么多的虚空妖兽，困杀厉雷根本就不用费多大的力气。在场的修士可不清楚，狄九困杀厉雷还真的是差点失败了。他能困杀这么多的妖兽，并且建立了顶级的困杀仙阵，是因为有数千万的修士在帮忙。当然更重要的是，狄九在斩杀了厉雷之后，偶然掌控了新的法则阵旗构建手段。他能和厉雷战斗那么长时间，是因为他提前构建了法则阵旗，并且布置了困杀大阵。否则的话，他估计连布置困杀阵的时间都没有，就会被厉雷斩杀了。不等铁北山询问，狄九就再次说道，厉雷实在是太厉害，他被我的困杀仙阵困住后居然还能攻击我，我也是全力出手再次将他锁住，准备斩杀他的时候，没想到的是他自爆了。说完后，狄九还摇了摇头，一脸的遗憾，这不能不遗憾啊，厉雷啊，这种人的戒指中好东西会少，那绝无可能的事情，而现在因为自爆了，所以东西全部没了，这能不可惜吗？至于说厉雷自爆了，厉雷的戒指还留下来，更是没有人会相信，你都被人打的要自爆了，你会将自己的戒指留给仇人。铁北山没想到是这个结果，他心里有些不大相信，可是他不信又能如何，再说狄九的话他也找不到漏洞，唯一的漏洞就是厉雷自爆的动静小了点，这也可以理解，狄九这么强大的阵道遮掩住厉雷自爆气息一样可以做到。狄九拍了一下身边的黑火，对同样伤痕累累的屈痕和陈自顺说道，屈会主，陈会主，我们回大鼎自由仙城吧。狄兄，现在传送阵出问题了呀，正气剑门的门主傅雪灵连忙说道。狄九这才想起来雷霆仙路的传送阵没了，看见众人都看向自己，狄九只好说道，当初我朋友种奥就是从两界谷走的，这次我也打算从两界谷离开，可两界谷是连接另外一界的通道啊，若是真的从两界谷离开，恐怕回不到大鼎自由仙城。说话的是一名儒雅的中年男子，狄九知道他是月魔仙宗的宗主屈增，狄九只好叹道，现在不从两界谷走，我没有任何别的办法，等雷霆仙路的传送阵修好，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万一我没有回到大鼎自由仙城，将来诸位有人去了大鼎自由仙城，帮我带个信去和平饭店。从雷霆仙路到大鼎自由仙城的传送阵可不是简单就可以修好的，这其中还需要一些几乎是绝技了的宝物，如截图。狄九铁了心要走，雷霆仙路的修士只能过来和狄九作别，雷霆仙路被兽潮糟蹋的厉害，很多宗门一样需要重建，再加上狄九是从两界谷离开，倒是没有人去送狄九。狄护法，两界谷我知道，我们从那里离开的话铁定无法回到大鼎自由仙城的，我这边有一枚破戒符，是一枚九品巅峰仙符，万一我们分开了，你借助这张符箓或者还可以回去。一和雷霆仙路的修士分开，屈痕就对狄九说道。狄九正想解释自己可能有雷霆仙路护阵阵旗，听到屈痕的话立即就惊喜起来，屈会主，你真的有破戒符，这东西我有大用啊。在跨入仙王后，狄九无数次想要回地球一趟，可他的实力太弱了，他回地球只有一个目的，那就是去忘川山脉忘川寺，在忘川寺下有一个轮回桥，他现在愈发肯定那轮回桥是宇宙间至强的攻击宝物，这种宝物他岂能放过，况且等从地球离开，以他的实力完全可以回小中央世界看看。第483章，狄九的疑惑。屈痕没有回答，
直接拿出一个玉盒递给狄九。狄九接过玉盒，马上打开，玉盒中一枚道运流转的符箓。狄九也会炼制一些低级符箓，而且他也用过破戒符，他手中这枚符箓比之前他用过的那些符箓不知道要高级多少倍了。看见狄九眼里露出惊喜和渴望，屈痕笑了笑，狄护法，这东西你就拿去用吧，多谢屈会主了。狄九是真心感谢，他决定等跨入仙帝后想办法去一趟地球。至于规则压制，狄九相信自己拥有第九道则，只要他能去低级位面，就可以避免被天地规则压制。屈痕摆摆手，狄兄弟，不是你的话，我这条老命依然是在为人炼丹，最终只能憋屈的死去，你我之间还说这些客气话做什么。陈自顺也在一边说道，是的，狄兄弟，我们三个之间以后就不要那么客气了，我和屈痕师长你几岁，不如兄弟相称。好，既然如此，我就不和两位见外了。这次离开雷霆仙路后，我想要出去办点事，大鼎丹会和我在大鼎的饭店，就请两位兄长多多照顾一下。狄九一抱拳说道，他决定去戴和殿闭关一段时间，他现在是八品仙丹尊，应该可以打开戴和殿的第四层了，打开第四层他就闭关冲击仙帝境界。对狄九现在来说，跨入仙帝才是最重要的，他能对付仙帝是不错，那也是对付一般的仙帝，如雷帝这种强者，他只能借助困杀大阵，若是他遇见一个和雷帝一样强大的人家，连他布置大阵的时间都不给他，岂不是等死。太古雷石这种宝物被暴露了，难免没有强者去寻找他。狄兄弟，你放心吧，只要我们两个还在大鼎仙城，和平饭店就不会有任何事情。屈痕语气极为肯定地说道。狄九没有再说什么，屈痕控制飞行法宝，他开始破解厉雷的戒指。厉雷的戒指禁制的确很强，不过在狄九面前，这种禁制依然不够看，仅仅是半炷香时间，狄九就打开了厉雷的戒指。这又是一个小世界，只是这个小世界规则几乎要赶得上真灵世界了。可以说狄九缴获的这么多戒指中，除了夜曦的是真灵世界外，他手中的这个小世界是等级最高的。小世界中栽满了各种各样的高级仙灵草，七级以下的仙灵草除了极少数珍贵的之外，大多数都是七级以上的仙灵草，一堆堆雷属性的材料堆积在一边，极品仙灵脉至少有五条，上品仙灵脉反而没有。最让狄九惊喜的是，他看见了一条极品的雷属性仙灵脉，至于上品仙晶，狄九随便看了一下也有十亿之多，各种丹药法宝功法更是琳琅满目。这些东西狄九实在是不感兴趣，他的目光落在了一枚暗黑色的阵旗之上，只是凭借感觉，狄九就知道这很有可能是破开雷霆仙路护阵的阵旗。狄九第一时间将阵旗拿在了手中，神念渗透进去，第一层禁制很快就被他炼化，这果然是雷霆仙路的控制阵旗。当狄九炼化这枚控制阵旗所有的禁制后，狄九就捕捉到了雷霆珠的所在，他心里暗叹，这枚阵旗如果落在了铁北山手中，他肯定铁北山最后会拿走雷霆珠，而且雷霆珠就在两界谷之下，这让狄九怀疑雷霆珠是不是被厉雷故意转移到这里来，一旦雷霆仙路被毁，厉雷就可以带着雷霆珠从两界谷离开。如果说厉雷单独没有能力从两界谷离开的，但借助了雷霆珠的话，那就很难说了，雷霆珠一旦拿走，雷霆仙路就会变得和四方仙路一般。雷霆仙路的修士应该庆幸现在控制雷霆珠和雷霆仙路护阵的阵旗落在了他的手中。怎么样，狄九一走出来，屈痕就急切地询问狄九。狄九嘿嘿一笑，没问题了，雷霆仙路的护阵我弄到手了，等会我们就从两界谷打开护阵离开雷霆仙路。听到狄九弄到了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屈痕和陈自顺都是心里一喜，有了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那就意味着大家不需要滞留在雷霆仙路，别看他们来雷霆仙路出手帮忙，丹会现在同样有大堆的事情去处理。自从狄九干掉夜曦横扫了黄湖宫后，大鼎丹会的发展就迅速无比，一天一个样。至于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在狄九手中，屈痕和陈自顺没有半点担心，他们相信狄九不会做厉雷一样的事情。三人心情放松之下开始畅谈丹道，狄九是一个八品仙丹尊，但他的经验远远不如两位会主，一番畅谈之下三人都是互有收获。三天后飞船落在了两界谷，狄九第一时间不是打开雷霆仙路的护阵，而是找到了雷霆珠，他一找到雷霆珠，就在雷霆珠中发现了不同的神念驻留，狄九猜测这应该所以厉雷留下来的，这家伙还真的想要带走雷霆珠，现在雷霆珠被他发现了，他毫不犹豫地剥离了雷霆珠中的一切神念气息，他甚至连自己的神念都没有留在上面。雷霆珠不是一个人的，而是雷霆仙路的，失去了雷霆珠，不仅仅雷霆仙路会消失不见，就是那些想要飞升到雷霆仙路的修真界修士也将再无出路。将雷霆珠的神念驻留剥离后，狄九开始构建法则阵旗，将雷霆珠通过法则手段隐匿在了雷霆仙路的虚空之中。从今天开始，就算是有人毁掉了雷霆仙路，也拿不走雷霆仙路的雷霆珠。雷霆仙路的护阵阵旗在狄九掌控下很快就打开了出去的通道，狄九心里带着疑惑和屈痕，陈自顺离开了雷霆仙路落在了虚空之中。狄兄弟，这里距离大鼎自由仙城有近年的路程，你既然有事，那我们就在这里分别吧。一离开雷霆仙路区，痕就说道。狄九将自己心里的疑惑说了出来，两位兄长，我心里奇怪的是，为何雷霆仙路部建立一个直接进入虚空的虚空码头，这样的话有人就算是
想要离开雷霆仙路去虚空试炼，也不至于出不去呀。同时他也想到了四方仙路，四方仙路同样是没有仙路的虚空码头，这样的话强大修士可以借助传送阵离开仙路，修为弱一些的修士估计只能一辈子留在仙路了。至于雷福岛那种地方可不是什么人都能通过的，屈痕也是一皱眉，他同样没有想到这个问题，因为各大仙路都没有这种虚空码头。除非三人同时想到了同一个地方，都是面面相觑没有再说话，除非有人不想让四大仙路的修士随意离开，就算是有人离开也只是极少数修为强悍地位很高的修士。狄九反而知道的更多一些，他没有继续询问，拿出一枚戒指递给屈痕说道，屈兄，这枚戒指留给解荒，解荒是我朋友，将来他如果来大鼎自由仙城的话，兄长帮我将这个戒指带给他，我就先走了，将来在大鼎自由仙城碰面，你放心吧，大鼎自由仙城有我们在。没事，屈痕知道狄九和他们不同，他们出去和留在大鼎修为变化不会太大，狄九年龄不大，身上的资源也不少，留在大鼎自由仙城只是限制了他的发展。狄九施展神念盾比屈痕和陈自顺快多了，加上他的神念超越了仙念九级的层次，仅仅是十数天的时候他就再次来到了戴河殿，戴河殿早就没有了外围的阵旗，换一个人来就算是知道这里是戴河殿也找不到戴河殿的入口，对戴河殿狄九心里很是感激，没有戴河殿他的修为进步不可能这么大。狄九现在阵法水平上升，再次将外面的虚空阵门修改后跨入戴河殿中，一进入戴河殿狄九就直奔第三层，他要打开第三层的丹门然后进入第四层修炼。狄九来到戴河殿第三层丹门所在，拿出大咒鼎打出十数枚阵旗，当狄九看见戴河殿第三层丹门上出现的字迹后有些呆滞住了，上面写着在一个时辰之内炼制一如九品九纹仙丹，将仙丹镶嵌在丹门之上，若是失败一年后再试，字迹下面有六个丹孔，看见这一牌子让准备炼制一如八品仙丹的狄九愣住了，这是不按照常理出牌啊，七品仙丹后面不是八品仙丹吗，怎么变成九品仙丹了。第484章经改名长僧荒，一个时辰炼制出来一如九品仙丹，狄九只能叹口气，不要说一个时辰就是一年，狄九也肯定自己炼制不出来九品仙丹，他炼制的九品仙丹都失败了，他之所以不敢继续炼制不是因为没有仙灵草，事实上他身上的九品仙灵草现在是真的多，根本就不缺，他不敢炼制是因为他炼制的九品仙丹失败了后他根本就找不出来任何原因，若是能找到原因只要他多练手迟早可以炼制出九品仙丹，最多只不过是浪费一些仙灵草而已，就算是找不到原因也许有些丹师也能通过不断的炼制最后自然而然的趋向于成功，但狄九不同，狄九拥有自己的丹道，只要寻找不出来原因他就绝对不会炼制出来真正的九品仙丹，若是他仗着自己的仙灵草多不断的失手，最后很有可能让自己的丹道之心产生裂痕。狄九沉默了足足半天时间，直到那丹门上的字迹消失他才拿出那截只剩下半丈的青色元气脉，现在他只能先修炼到仙帝再说了，等到了仙帝后他再尝试一下能不能炼制出九品仙丹。魔一仙路心魔宫，解荒焦躁的在房间中走来走去，自从和狄九分开后他修为就从未进步过，他老爹将他锁在心魔北宫之中就没有放他出去过，至于他老爹这期间做了哪些事情他也从来都不知道，当初他老爹说等谢成晋级仙王后就帮助他晋级仙王，虽然老爹偏心他也只能认了，毕竟还有一个希望，不是现在他连老爹的面都见不到还晋级个屁的仙王，估计那谢成早就晋级仙王了吧。心魔北宫的仙灵气在整个心魔宫中也是最为薄弱的地方，他现在大罗仙九层圆满再修炼也无法进一步，每天只能在这个空旷的北宫大殿转来转去，这个时候解荒甚至有些怀念起身上有玉毒的日子来，那日子虽然煎熬无比，每过一息他就距离死亡更近一息，可他至少还有些许的自由。解荒叹了口气，真是不该回来啊，不知道大哥和莫姐可好，也不知道黑火是不是七级仙妖兽了，树地那个懒货是不是还在偷懒。安叔我求求你了让我出去吧，将我锁在这个地方真的是生不如死，我每天每时每刻都在煎熬之中度过，解荒都不记得自己是第几次扑在北宫的阵门口请求了，实在是安叔太过敬业了一些，这些年来安叔就从未离开过他的宫殿半步，他就算是想要寻找空子逃走也办不到。让谢荒惊喜不已的是这次申安并没有和往常一样转身离开，而是叹了口气看向谢荒的眼里闪过一丝难以言状的情绪，似乎有一种怜悯和一种犹豫。解荒不敢再求，他担心只要再求安叔马上就会离开。足足过了十几个呼吸时间，申安忽然侧边走了数步，抓起自己的法宝轰了下去，咔嚓一声，解荒所在的北宫阵门居然被申安轰出了一条裂缝，解荒哪里还会错过这种机会，他第一时间抬手就撕裂了那一条裂缝，整个人从大殿中冲了出来。谢谢你了安叔，解荒激动的说话语气都有些颤抖，深安眼里的那种犹豫消失不见，他将手中的戒指拿下来递给谢荒，少主。解荒一摆手呵呵的自嘲的说道，安叔我不是少主了，
你以后就叫我的名字吧。心魔宫的少主另有其人。申安摇了摇头，依然将戒指塞到了谢荒手中，叹了口气说道，我跟在少主身边这么多年，在我心里少主永远只有一个，这戒指是我的，里面也没有什么好东西，就留给少主吧。谢荒一怔，急忙将申安的戒指推回去。安叔，我有戒指岂能要你的戒指？申安没有接过谢荒推回来的戒指，自顾说道，公主和少公子出去了，若是我没有猜错的话，公主应该是带少公子去寻找某一个机缘去了，你现在赶紧走吧，等晚了就来不及了。解荒急切地说道，安叔，你和我一起走吧，我们去找我大哥，你留在这里我爹估计不会放过你的。申安微微一笑，摇了摇头，不放你出来已经是背了公主的意思，早就没有了活下去的想法，你去你大哥那里必定安然无恙，没有谁敢动你，将来你一定要努力修炼，将来回来将你母亲从地牢中救出来也不枉为人子。说到最后一个字，申安身体里面忽然冲出一团火焰，申安整个人在这火焰在迅速消散。谢荒呆滞地看着在火焰中渐渐消散的申安，双膝跪倒在地，若是他知道安叔为了救他会自愈，他绝对不会这么傻的。谢荒泪流满面，他是一个感性的人，此刻心里只有后悔，他不应该逼迫安叔。你不用自责，我本来就打算放你出来，记住你大哥在大鼎自由仙城和平饭店。申安的话在火焰中消失，虽然他有很多话可是不能对谢荒说，他可以不满意公主的行事，却不能被主论。至于他一直守在心魔宫东宫边上，并不是担心谢荒逃走，而是因为他很清楚，一旦他离开的话，无论谢荒自己逃走还是不逃走，解荒都很难活命。谢城的狠力他见识过不止一次，不杀解荒是绝对不会甘心的，他时时刻刻守在这里，与其说是看守谢荒，还不如说是为了保住解荒的一条命。知道申安消失不见，谢荒这才在申安消失的地方磕了三个头，然后将长发直接割落，迅速冲出心魔宫。从今以后心魔宫和他解荒毫无关系，他解荒从今以后也不再叫谢荒，他娘叫长孙云，以后他就叫着长孙荒。小荒，你怎么变得这么憔悴啊？长孙荒走到和平饭店，第一眼看见的是黑火，黑火变化实在是太大了，现在看起来就是一个虚空中的顶级仙妖兽，长孙荒大罗仙圆满，站在黑火面前也有了一丝压力。小伙，你已经是九级大仙妖了？长孙荒惊异地问道，他心里有些苦涩，离开大哥后他修为进步实在是太慢了，若是一直跟在大哥身边，他现在说不定都要冲击仙尊了。黑火嘿嘿一笑，还没有，说说吧，怎么一走就是这么长时间？长孙荒没有回答黑火的话，只是问道，大哥呢？大哥去办事了，估计短时间不会回来。对了，大哥还有一个戒指给你。黑火说完抓出一枚戒指递给长孙荒，屈痕将破戒符给狄九。黑火可是在一边看得清清楚楚，因为他的修为已经是八级仙妖，狄九没有让他跟着一起去，而是让他跟着屈痕陈自顺一起回到大鼎自由仙城照看一下和平饭店。在黑火看来，既然大哥有破戒符，那肯定是离开了这一方仙界，所以他才敢说狄九短时间不会回来。给长孙荒的这枚戒指本来是狄九留给屈痕，让屈痕带给长孙荒的，原因是狄九不大肯定长孙荒是不是会来大鼎自由仙城，若是长孙荒不来大鼎自由仙城的话，那魔医仙路的魔医山论道屈痕应该会去，魔医山论道虽是魔医仙路的事情，也必定会邀请几个有分量的宾客，屈痕身为大鼎丹会会主应该在受到邀请之列。让狄九没有想到的是，屈痕因为临时有急事离开，将戒指又交代给黑火了，现在黑火见到长孙荒自然是马上拿了出来，谢谢大哥，还有我以后改名长孙荒了。长孙荒接过戒指哽咽地说了一句，他心里有一种暖流涌动，自家兄弟时时刻刻都在想着干掉他，而他偶尔认识的大哥却一直没有忘记他。黑火才不管长孙荒姓什么，只是嘿嘿一笑，一拍长孙荒，你赶紧去渡仙王雷劫晋级仙王，然后回来闭关修炼吧，你现在的实力太差了，连树帝这货也知道努力修炼了，你如果不努力的话，将来大哥脸上不好看。长孙荒点点头，就算是黑火不说他也要闭关修炼，大哥是顶级的丹师，既然黑火说他可以渡仙王雷劫，那这戒指里面肯定有流罗王丹。第485章被暗算，狄九已经停止了修炼，他跨入仙尊九层圆满十年了，可这十年之中修为半点都没有进步，他的大道途中就好像有一种东西在阻拦着，让他无法寸进，收起只剩下一小节的青色元气脉，狄九叹了口气，继续修炼没有任何意义，也许他可以去一趟地球再说，等将那轮回桥弄到手了，就算他是仙尊应该也不惧如厉雷这种强者了。离开戴河殿，狄九看了看自己的通讯珠，没有任何消息传来，这就是说和平饭店没有什么事情，若是有事情无论是黑火还是丹会会主屈痕都会给他消息。狄九在虚空中寻找了一个极为偏僻的地方，这才拿出了屈痕给他的那枚破戒符。拿出破戒符，狄九心里忽然想起，若是他的破戒符并不能回到地球，而是回到修真界怎么办？比起四大仙路来，地球所处于的界面等级实在是太低了点，自己是不是要找一个炼符大师给他炼制几枚低级的破戒符，就是可以从修真界到地球的破戒符。不过狄九很快就是一拍自己的脑袋，哪怕他现在只能炼制低级符箓，若是他真的想要
学习符箓，他炼制不出来手中的这种破戒符。想要成为一个低级的仙符师，炼制一枚可以从修真界回到地球的破戒符，似乎并不是什么难事吧？至于炼制符箓的材料，他的真灵世界中要多少就有多少。破戒符上道运流转，在狄九手中幻化出一圈又一圈的道纹，果然是顶级符箓。狄九心里暗道，这枚符箓如果去拍卖的话，肯定是一个天价。狄九的神念落在破戒符上，真元正想激发符箓的时候，心里突兀有了一种烦躁不安的感觉。狄九皱起眉头，停止了激发符箓，这是怎么回事？他的神念落在符箓之上，仔细查看了又查看，没有发现任何不妥，看样子应该是自己多心了。这符箓是屈痕送的，屈痕是什么人？狄九太清楚了，他不相信屈痕会害他，而且就算是屈痕害他，用这符箓也没有什么意义啊。想到这里，狄九再也没有顾忌，直接激发了符箓，符箓幻化出一道撕裂虚空的道芒。狄九眼前的虚空在符箓之下直接裂开了一条通道，通道之中似乎有无数界面的气息。狄九的神念横扫出去，他立即就感受到了几个熟悉规则气息的界面。狄九毫不犹豫地跨入了这条被符箓激发的虚空通道，无论是前往哪一个熟悉的界面，对他都没有影响。几乎是在狄九跨入虚空通道的同时，狄九的破戒符符箓裂开，化为一道道在神念之下泛着淡灰色的道芒，这些道芒瞬息将狄九裹住。狄九第一时间就感觉到了自己的识海出现裂纹，他的经脉开始溃灭，丹田甚至都有咔嚓声响。不好，被暗算了。狄九心里焦急不已，他肯定自己被暗算了。这符箓激发的灰色道芒不仅仅腐蚀了他的识海和脉络，还要溃灭他的道基。此刻狄九疯狂运转规则周天，好在他的星空脉络实在太过宽广，哪怕被对方暗算了，他的星空脉络依然没有半点影响，只是识海无法动弹。若是任凭这种腐蚀继续下去，狄九估计他的识海坚持不了多久，就会和脉络一起被孽化掉。好狠毒的符箓！炼制这符箓的家伙不仅仅符道已经到了巅峰，就是正道和药道也是最顶级的存在。狄九估计就算是屈痕也不知道这符箓有这么大的问题，若是屈痕知道，绝对不会这样害他。换成另外一个修士，此刻只能等死而已。就算是狄九再不会规则周天之前，他一样只能等死。现在狄九的规则周天勉强维持住识海不继续崩溃，这种孽化不再继续腐蚀自己的道基，但他也无法继续进一步将这种对他身体和道基的孽化化解。这种孽化绝对不会只是一种剧毒，还有一种对剧毒法则的极致运用，这也是狄九换成任何一个人早已陨落在了这符箓之下。狄九最精通的就是各种基础法则，这剧毒法则虽然强大，只要被他阻拦住继续孽化根基，就能够慢慢的恢复过来，他所需要的是漫长的时间而已。尽管狄九被符箓暗算了，符箓是真符箓，激发出来的虚空通道依然还在。狄九在虚空通道中不断的翻转，时不时的会被虚空刃芒撕开几道血痕。此刻狄九只能期盼着他所在的这个虚空通道没有虚空错位，不会干掉他。好在这枚符箓的确是强大，开辟出来的虚空通道并没有什么致命的虚空错位和能让狄九致命的虚空绞杀，加上狄九又是仙神体的炼体肉身，虽说是伤痕累累，在虚空却也勉强保住了自己的肉身。大鼎自由仙城和平饭店，树帝得意洋洋地站在饭店门口，他不久前刚刚跨入六级仙妖兽行列，心里那种得意简直是难以遏制。至于他用了多少修炼资源，这完全被他忽略了。可惜大哥不在，若是大哥在的话，肯定会表扬他一句，就算是黑火也不过是区区也不过是八级仙妖兽而已，比他高两个等级。黑火可是天赋异禀，而他只是一个寻常的老树根而已，相比起来还是天道酬勤，他的努力让他有了属于自己的收获。树哥好。树哥准备出去吗？无论是和平饭店的住店修士，还是和平广场上的修士，在看见树帝后纷纷打招呼，树帝的虚荣心得到了极大的满足，很是矜持的点点头。你们也不错，成功是属于有准备的人，将来你们也不会比我差，只要肯努力。那是那是，众人纷纷附和树帝。大鼎自由仙城有城主府，有个大鼎级的商楼，甚至宗门驻地，但是在大鼎自由仙城中，真正说一不二的还是和平饭店。哪怕别人鄙视树帝的资质差无可差，也没有人会表现在眼里。请问一下，狄大哥在吗？一个清脆的声音传来，一名身穿淡蓝仙裙的清秀女子走了过来，这女人的修为绝对比自己要强大很多。树帝第一眼看见这个女子就感受到了一种修为上的压制，不过想到这里是和平饭店，自己的大哥可是狄九，树帝的心气一下就再次上来了。妹子你是谁？找我大哥什么事情啊？女子一失礼，我叫艾青冰，来自魔衣仙路瑶滑雪山，因为魔衣仙路的魔衣山论道开始了，我师父命我来邀请狄大哥前去做客。魔衣山论道，树帝重复了一句，随即就明白过来，转身大叫一声，小荒，魔衣山论道时间到了，你赶紧出来，你乱叫什么呀？小荒在闭关修炼，能听到你叫吗？黑火的声音传来，
语气带着的一些不爽。树帝摸了摸头，尴尬的笑了笑说道，嘿哥，你回来了，我刚才只是想到小荒，忘记了他在闭关。狄九在的时候，树帝可是毫不犹豫的叫小黑，现在狄九不在这里，他见到黑火那都是黑哥前黑哥后，哪怕背后腹诽黑火也不敢当着黑火的面说出来。小树根，你叫我做什么？长孙荒的声音传来，他刚刚闭关出来，心情很是愉悦，短短几年时间，他的修为就从大罗仙圆满跨入了仙王四层。除了他的资质之外，更重要的是狄九留给他的修炼资源实在是太多了。不仅如此，他闭关的地方仙灵气浓郁的也是惊人，被卡在大罗仙圆满多年，现在一突破，修为是蹭蹭上涨。咦，你是爱师妹？长孙荒一出来就看见了站在门外的爱青兵。爱青兵对长孙荒一施礼，见过谢荒师兄，我来这里是邀请狄大哥去参加魔衣山论道会的。长孙荒连忙还礼，我大哥出去了，短时间不会回来的，你恐怕要空跑一趟。还有，我现在改名长孙荒了。黑火一拍，长孙荒，你之前一直惦念着魔衣山论道，既然开始了，你不如就去一趟吧。我去。长孙荒指了指自己的鼻子，惊异的看着黑火。黑火嘿嘿一笑，我听说论道结束后，赢的人还可以进入一个大秘境之中，我陪你一起去。说完对长孙荒眨了眨烟睛，他之前冲击九级大仙妖失败，现在想要跟着长孙荒一起去寻找一点机缘。长孙荒明白过来，立即说道，哎，师妹，我大哥虽然不能去，我和黑哥去吧。第486章故人之后，砰，狄九轰在了地上，好在这符箓实在是太强，他的骨骼并没有全部断裂，只是断了腿骨而已。狄九松了口气，既然冲出了虚空落在了地上，他应该就不会有问题了，接下来身体康复就是时间问题，他自己也不知道自己在虚空之中翻转了多长时间，好在他坚持过来了。这些年他虽然没有彻底去除掉孽化自己脉络和石海的那些毒道纹，却能勉强保持住平衡，现在他落在了地面上，无论是哪一个界面，他将会越来越好。若是之前狄九的腿断裂了，他甚至只要半个规则周天双腿就可以康复，而现在他的规则周天虽还在修复腿骨，更多的是在遏制那枚破戒符对他身体带来的道基孽化。周围传来一阵阵的兽吼声音，这让狄九猜测这里应该不是地球，很有可能是恒玉星哪个地方，因为这里的天地灵气也是极为匮乏，几乎是感受不到。天色渐渐的黑了下来，狄九依然是坐在原地没有动弹，他的确是不能动，但他不是没有自保能力，只要不是仙级的妖兽，他可以构建法则任芒斩杀。不过狄九自然是希望妖兽不要过来，一旦他构建法则任芒，那他遏制到基孽化的平衡就会被打破一点点，让他孽化伤势加剧。狄九伤痕累累，运气却不错，也不知道是野兽有天生的危险触觉，还是距离狄九太远。一夜过去，居然没有一只野兽过来。夜里大雪开始纷飞，狄九的身体很快就被一层厚厚的积雪覆盖，狄九反而彻底的沉浸在了这种驱除体内孽化纹的规则周天之中。眼看一天又要过去的时候，一个急促的身影冲了过来，这个身影似乎奔跑了许久，跑到狄九身边停了下来，一只手按着狄九的肩膀不断喘息。很快这扶着狄九肩膀的人就感觉到了，不对，厚厚的雪下面似乎是一个人啊。这人赶紧伸手扫了几下，狄九的面容露了出来，他惊疑的叫了一声，啊，冻死了。狄九叹了口气，睁开眼睛看着眼前的女子缓声问道，请问这是哪里呀？一声惊叫，这女子倒退出十数步，这才心神未定地看着狄九，良久才说道，你还活着？狄九这才反应过来，对方说的是华语，他只好重新用华语问道，还没死，问一下这里是哪里。女子总算是反应过来，狄九肯定是一个古武强者，否则的话不可能在雪地里这么长时间还没有死去。这里是大半弯区，属于凶兽活动区边缘。咦，你怎么可能在这里一晚上没事？女子说到后面这才想起，狄九肯定是在这里坐了一晚上了，不然哪里可能积雪这么多。大半弯区，狄九忽然感觉到这个名字很熟悉，狄九都差点要拍一下自己的脑袋了，对方既然是说华语，那就是说这里还真是地球了。他一直在考虑着如何驱除体内孽化毒道纹，一时间竟没有反应过来。知道这里是地球，狄九立即就反应过来，大半弯他还真的知道，这是代城市的一个区名，没想到现在变成了荒野了。刚才这女子说凶兽，难道地球被妖兽占据了？这也不对啊，他记得自己离开地球的时候将所有的妖兽都清理掉了，怎么可能还有妖兽？代城市没了，狄九喃喃说了一句。女子已经缓和下来，狄九是活人无疑了，他上下打量了狄九一番，这才疑惑地问道，你的实力恐怕是到了玄级后期吧，否则的话岂能在这个地方一晚上安然无恙。对了，我叫斐月兰，你呢？我叫狄九。狄九没有隐瞒自己的名字，从他离开地球到现在200年也不止了吧，这么长时间认识他的人应该是不会有活着的了。狄九，你和我祖先的恩人居然是同名。斐月兰惊喜地叫了一声，你祖先是谁啊？狄九随口问道。斐月兰恭敬地说道，先祖斐启。狄九震惊地看着斐月兰，他是真的没有想到能在这里看见斐启的后人。他的目光落在了斐月兰身上的伤上，斐月兰身上的伤明显是被人打的，斐月兰手中还抓着一把长刀，当年他传给斐启敌师六刀，按理说只要斐月兰学会了其中的五成就不至于这么狼狈吧。你使刀的？狄九问道。斐月兰点点头，是啊，
我用的是刀，你斐家的刀这么差劲，将自己伤成这样。狄九皱着眉头又说了一句。斐月兰摇了摇头，我斐家没有刀法，我修炼的是狄家刀法。当年我父亲只会两刀，现在到了我只会一刀。狄九很是无语，他没想到狄氏七刀这个纵横刀法到了这里后落魄到这种地步。看见狄九的表情，斐月兰哼了一声，这可不是刀法不行，而是我资质不行，再说现在的药材实在是太贵重了，我们根本就购买不起。狄九挣扎着站了起来，他的断腿总算是恢复了过来，虽然他的规则周天时时刻刻都在运转着，并不影响他行动。你要去哪里？斐月兰看着狄九疑惑地问道。我想要找个地方住下来，我身上伤势也不轻。狄九答道，他现在储物戒指也打不开，有的地方还要借助斐月兰。那就去代城市吧，斐月兰说道。狄九看着斐月兰，代城市不是没有了吗？斐月兰无语地看着狄九，你到底是从哪里来的？连代城市有没有都不知道。我们所在的地方是代城市的原址，因为当年凶兽太多，代城市就退后重建了。别看现在代城市外面到处都是凶兽，但代城市里面还是很安全的。你现在去代城市一点都不用担心。狄九一眼就看出来了，斐月兰应该是杀了人这才逃到这个地方。斐月兰脸上明显的有些不自然，随即就掩盖下去，我有什么担心的？我之前还杀了一头凶兽呢，虽然被凶兽追杀到这里来，现在不是安全了吗？狄九没有继续废话，斐月兰杀的是人还是凶兽，他只要一看就知道，哪里还需要去求证？代城市是后来重建的，狄九却看见了城墙，甚至还看见了防御的激光网，这让他想起了当年的仙女星。仙女星给地球带来的只有坏处啊，让早已消失的城墙再次建立起来，不知道是不是文明的退化。进入代城市后，狄九明显感觉到斐月兰有些紧张，不过并没有人询问他们。他和斐月兰无惊无险地进入了代城市中，守在城门口的两名守卫根本连看都没有看他们一下。狄九很快就明白了是怎么回事，和他这样的人根本就不止一个，很多人都是背着弓箭带着武器从外面进来，身上受伤的也不是他们两个。一进入代城市，斐月兰就彻底放松下来，他立即就对狄九说道，你要住店的话去东区，东区的旅店最便宜。狄九有些不大好意思地说道，那个能不能借点钱给我，我身上现在一个子都没有。斐月兰脸色一红，随即有些尴尬地拿出两张皱巴巴的票子塞给狄九，我身上只有这100块钱了，你先住下来吧。说完这句话，斐月兰赶紧转身就走，很快就消失不见。他和狄九一起进入代城市，的确有帮助狄九的意思，同时也想要借助狄九转移一下别人的视线。他比狄九并不会富裕多少，拿给狄九的那100块钱的确是他身上最后的两张钱币了。第487章龙秀旗。狄九捏着两张皱巴巴的钱币走向了东区，正如斐月兰说的那样，狄九一进入东区范围就明显感受到了一种破败。狄九特意寻找了一家外面看起来极为破旧的旅馆，他打算住一晚上就走，天一亮他将离开代城市，前往忘川山脉的忘川寺。忘川寺下面有他需要的东西，他一边在忘川寺疗伤一边收取轮回桥。旅馆的名字很有个性，叫着路途旅馆。狄九刚刚走到旅馆门口，一人就急冲进来，若不是狄九反应极快，这人肯定会直接撞在狄九身上。对不起啊，这冲进来的是一个看起来已经是中年的女子，她仓促地对狄九说了一句后就急步走到了旅馆的前台。这女子的头发看起来有些枯，很是随意地系了一个结，脸上的灰尘很是明显，衣角还带着干涸了的血痕，在她的背后插着一柄弯刀。不过狄九很清楚，这女人易容了，她年龄并不大，甚至还很年轻。帮我办理一个单间，我住一晚上。女子拿出一张证件递给前台的服务员，狄九看了一下，那证件并不是身份证。370，押金500。服务员的声音很是单调，给。女子拿出几张钱币递给了伙计，这伙计很快就帮她办理了入住。他拿起门卡的同时似乎想起了什么，回头开始打量狄九。狄九的衣服看起来有些复古，浑身上下也都是干涸的血迹，脸上和手臂的伤口甚至还没有彻底愈合。事实上狄九的打扮并不算是多离奇，在地球上妖兽横行的时候，很多舞者都喜欢穿复古的衣服。狄九已经没有了去办理入住的心思了，他肯定斐月兰也知道他100块钱是办不到住宿的，这才不好意思多说转身就走。这个旅馆明显是比较差的，一个比较差的旅馆一般的房间也要370，关键是还要500块钱的押金，他身上只有两张皱巴巴的票子而已，况且他身上什么证件都没有。叹了口气，狄九转身就走，他决定还是离开代城市，若是没有办法坐车他就一路上走过去，他唯一不缺少的就是时间了，路上走多久对他也没有什么影响。你等等，让狄九疑惑的是，他准备走的时候，那办理好入住的中年女子居然叫住了他。狄九回头看着这女子不解问道，你找我，刚才差点撞到你，真是对不起了。女子再次道歉了一句，狄九知道对方肯定不是为了这一句来的，若是道歉，刚才已经道歉过了，没什么，你也没有撞到我。狄九摇了摇头，女子微微一笑，露出和她面容外形不相称的洁白牙齿，刚才我看你似乎要住店，为何又不住了？我发现我的证件丢了，而且钱也不够，所以只能不住店了。狄九实话实说，那你去什么地方？女子惊异问道。狄九犹豫了一下问道，我想要去南江省的洛京市，你知道这里有地方坐车吗？坐车多少钱？女子叹息道，洛京距离这里可不近，若是你连住店的钱都没有花，
去洛金的钱更是不够，火车过去需要数千元，而且也要身份证件的，这么贵。迪九暗道，当年他在地球的时候，从洛金到代城市的高铁，寻常座位也不过是几百块钱而已。女子却说道，这个算是最便宜的了，这一路上有许多凶兽，火车行走起来也是需要专人看护的。迪九有些皱眉，他实在是想不通，地球上为什么突然多了这么多的厉害野兽，甚至是妖兽。你现在离开代城市很危险，到了晚上，代城市外面几乎是无法活人的，若是你不介意，你和我住一个房间吧，我换一个大点的房间。女子的话让迪九有些惊讶，他和这个女子素不相识，对方为什么让他住一个房间？迪九还在犹豫间，这女子已经在前台换了一个大的套间，押金变成了1000，一晚上的价格也变成了730。走吧，我们一起上去。女子拿着房卡对迪九扬了扬，笑着说道。而那前台的服务员就好像没有看到一般，似乎这种事情太稀松平常。迪九略一犹豫，就点了点头，那就多谢你了。住在旅店里面总比外面安全，至少他可以全身心的投入玻璃体内涅槃独道纹，而不需要分出任何心神去管别的事情。女子办理的套间并不大，不过的确是有两个房间。迪九一跟着女子进入房间，这女子就将门锁上，然后对迪九说道，我叫农秀奇，你呢？我叫迪九。迪九随口说道。农秀奇显然没有听说过这个名字，再次说道，迪大哥，你的伤是在大半湾凶兽区受的吗？我听人说大半湾最近来了一头妖兽，就算是玄级武者也被那妖兽杀了，你以后去大半湾凶兽区的话一定要小心了。我知道，只是我和你素不相识，你为何要帮我？这句话才是迪九想要询问的，他不大相信现在大家都这么好客了，随随便便就可以邀请一个陌生男子一起住吗？龙秀奇对迪九躬身一礼，这才说道，之前我因为在代城市遇见了我害怕的人，所以才急匆匆地冲进了路途旅馆，后来我想起当时我的速度，寻常人绝对是避不开的，就算是黄级巅峰强者也无法避开我那一撞，而狄大哥却轻松避开了我那一撞，可见狄大哥至少是一个玄级武者。龙秀奇说完这句话后，自己也感觉到了不对，若狄九真的是和他猜测的那样是一个玄级强者，为什么会落魄到连住旅店的钱都没有？狄九这才明白为什么龙秀奇要帮他了，一个龙秀奇自己易容了，这个年龄加上看起来也一般，自己这个强者自然是看不上眼。第二就是龙秀奇怀疑自己是一个玄级武者，对方想要向他求教一些武道问题，狄九只好说道，我不是玄级武者。龙秀奇自己也反应过来，若狄九是玄级武者绝对不会穷成这样，狄九能避开他很有可能是反应能力非常快，这或者是一种天赋罢了。见识对方误会，狄九笑了笑站了起来，看来你判断错误了，既然如此。没等狄九将话说完，龙秀奇就赶紧说道，狄大哥，你现在出去也是危险，既然房间都订好了，你就在这里住一晚上，明天再说出去的事情吧。多谢了。狄九点点头，没有再拒绝。狄九不是玄级武者，龙秀奇的兴趣一下大减，他回到自己的房间，将门锁上，就再也没有了声息。至于狄九从哪里来的，又到哪里去，他根本就不在意，也和他毫无关系了。狄九同样回到房间，开始全力剥离体内的独道纹，现在他没有任何打搅，也是没有了任何戒备。规则周天运转起来后，狄九立即就感觉到了些许的不同，原本他的规则周天和独道纹仅仅是相持，而现在他的规则周天已经可以慢慢的剥离入侵体内的独道纹，果然是失之毫厘谬以千里，只是因为去掉了些许的戒备而已，就有了质的改变，这让狄九感谢起农秀奇来，他若是能在这个地方修炼个3天时间，他将可以动用部分神念了。狄九还没有注意，8个小时就已经过去，狄九终于剥离了第一丝毒纹，他体内的毒纹千千万万，既然剥离了第一丝，那就意味着后面的事情对他来说再也不是绝望。咔，哪怕石海依然是处于裂痕状态，狄九却触摸到了自己的石海，他的一丝神念渗透出来，方圆百米终于清晰起来，狄九惊喜不已，他以为3天的事情仅仅用了几个小时就办到了。一名灰衣男子正从旅馆背面一步跨上了3楼，然后再次来到了5楼，直奔他所在的房间而来，这绝对是一个地级强者。狄九微微一皱眉，他不认识什么强者，为何对方晚上要来对付他？很快狄九就反应过来，对方应该不是来对付他的，而是来对付龙秀奇的。第488章带路，龙秀奇手中紧握着弯刀站在窗边缘，旅店的监控已经被他入侵，他清晰的看见有人从旅馆后面跃上来，那显然是来抓他的，可现在他除了躲在窗边突然动手之外毫无办法，至于逃出去更是找死。此刻他已经有些后悔将狄九留在这里住了，这恐怕不是帮狄九，而是害了狄九。狄九叹了口气，神念很是轻松地构建了一个法则火球，在那名灰衣男子扑到龙秀奇窗前的下一刻，火球裹住了那名男子，将那男子化为飞灰，那男子甚至连哼一声都没有办法哼出来，龙秀奇好歹也算是帮了他一个忙，他出手反帮一下是应该的。杀了这名灰衣人后，狄九的神念落在了路途旅馆的外面，果然在那里还有一名灰衣人存在，狄九懒得去废话，还是一个法则
火球丢过去，这名灰衣人同样被化为飞灰，干掉了两名灰衣人。狄九再次进入了驱除毒道纹的规则周天之中。狄九很快就发现，随着他的神念渐渐增强，他的仙元也缓慢的在恢复，同时天地规则的压制也是越来越强大。不过每次增强的天地规则压制都会随着他的规则周天消散无踪。砰砰砰，狄九的房门被敲响，深层次闭关的狄九被惊醒，他的神念落在门口的农秀奇身上，很是无奈，谁让他自己没有钱住旅店呢？被人打搅也只能认了。狄九打开房门，看着站在门口的农秀奇问道，你有什么事情吗？农秀奇无语地看着狄九，现在都是退房时间了，狄九居然问他有什么事情。房间的时间到了，这个房子需要退掉，我们要走了，农秀奇无奈地说道。狄九正处于恢复的关键时刻，而且在这里的确比外面要安心许多，他有点不大想走。那个，我身上还有伤，想要继续在这里住几天，你能不能借点钱给我啊？说到借钱，狄九忽然想起了自己的灵石，现在他神念可以伸展，完全可以从真灵世界中拿出一块灵石给农秀奇。农秀奇修炼的是古武，灵石对他也是有好处的。农秀奇犹豫了一下，这才说道，对不起啊。狄九摆摆手，这没什么，我再想办法吧。我不是说没有钱借给你，实际上我可以借钱给你，我说对不起是因为我可能连累你了。农秀奇急忙解释道，他昨天在窗边等了许久，也没有看见抓他的人跳进来，后来他查了一下监控，却只是看见一道强光闪了一下，然后什么都没有了。无论昨晚的人是不是来抓他的，他都知道这里不再是久留之地，他被发现了。狄九和他住在一个房间里面，没有人寻找狄九的麻烦才是怪事。不用担心，我不过是一个路人而已。狄九说完，正想着要不要拿出一块灵石给农秀奇的时候，农秀奇忽然拿出一个银行卡递给狄九，这卡里面有3万多，密码是2812，不用还给我了，只是我家里人有些厉害，你取钱的时候小心一些。谢谢了。狄九没有客气，就是他昨天帮农秀奇挡了一灾，拿着几万块钱就是应该。农秀奇见狄九接下银行卡，并没有在意自己后面的话，只好又说道，你真的要小心一些，我之前的名字是假的，我的真名叫着单秀奇，是单家的人。单秀奇一边说着一边观察狄九的脸色，当他发现狄九脸色没有丝毫变化的时候，讶异地问道，你不怕单家？我在这里不惹他们，为什么要怕单家？狄九呵呵一笑，他只希望单秀奇早点走，别在这里耽误他的时间。单秀奇看出来了，狄九的确是没有听说过单家，他有些疑惑，要说地球还有谁没有听说过单家，他实在是不敢相信，就算是第一强者已经超出先天，甚至是跨入半丹境界的神子与前辈，对单家也是尊敬有加的，他们不会和你说道理的，你在这里很有可能会被他们杀了。单秀奇又劝了一句，若是单家会说道理，他需要逃出来四处躲避吗？狄九哈哈一笑，虽说不死是我的追求，可是真的死了也没有什么，生死有命，富贵在天。你结过婚了吗？单秀奇没有继续劝说狄九，他没有时间劝说狄九，他必须要尽快离开代城市，躲在代城市快一年了，再次离开有些不舍，可他不得不离开。狄九想了想自己的过往，虽然没有爱上谁，的确算是结过婚了。我结过婚了，后来又离了。将来如果我一定要结婚，如果你还活着，我就来找你，你是第一个不惧单家的人。单秀奇说完，从口袋里面拿出一张照片递给狄九，这是我的样子，希望我们将来还能再见。说完单秀奇转身就走，你也要多保重，将来需要我帮忙的话，可以去望川山脉的望川寺找我。狄九随口回了一句。单秀奇听到狄九的话，下意识地止住了脚步，从活着到现在，从未有人说过让他保重，也从未有人说过需要帮忙可以去寻找他。不过他很快就将这些话放在一边，加快脚步走出了旅馆。他不会去望川寺寻找狄九的，因为他知道狄九已经没有了，以后算起来是他害了狄九，可是他总不能强行带走狄九啊。他回头看了看旅馆狄九的房间，叹息一声，迅速地往代城市外面冲去。狄九看了看手中的照片，一张清秀绝伦的脸出现在他的面前，好漂亮的一个女孩。单秀奇修炼的应该是古武，若是他修真的话，恐怕比艾青冰还要清秀三分。狄九喜欢这种美带着生活的气息，很多修真界的女人美是美了，却少去了一份烟火气息。将照片收起来，狄九再次进入了深层次的闭关当中。砰砰砰，狄九的房门又一次被敲响。狄九神念扫到门口站着一名结实的青年，他眼里带着一种焦急。狄九皱起了眉头，又是怎么回事，还要不要他闭关了？摇了摇头，看样子他还是去望川山脉吧，现在他有些许神念，去望川山脉应该也要不了多久。到了望川山脉，他布置一个护阵，一边剥离道纹之毒，一边炼化轮回桥，谁也打搅不到他。你找谁？狄九打开门，语气有些不耐烦，请问你可是狄九？青年急切地问道，并没有在意狄九的语气。狄九点点头，没错，我就是狄九。青年焦急不已地说道，月兰被人抓走了，他被抓走之前告诉我，让我快点找到你，让你马上逃走，不然的话那些人很快就会找到这里来将你带走。匪月兰被抓了？为什么？狄九不解地问道。我也不知道，
我走了，我要想办法救月兰。青年留下这句话后匆匆的下楼。狄九没有心情继续闭关玻璃读道文。斐月兰被抓走了，有两种可能。第一是斐月兰自己的事情，之前斐月兰在代城市外面杀了一个人，很有可能这件事被人抓走。第二就是因为他的原因，单秀奇明显是逃离家族，现在单秀奇和他住在一起，连单秀奇自己都说丹家可能会找他的麻烦。若是这样的话，丹家会调查到自己是斐月兰带来的，迁怒斐月兰。不过按照道理，丹家应该先抓他再抓斐月兰才是。狄九刚刚想到这里，两名灰衣人就直接踹开了狄九的房门。狄九看着被踢破的房门，若不是他现在没有精力去布置一个护阵，这两人敢踹他的门，早就被绞杀阵绞杀的一干二净。和我们一起走吧。一名灰衣男子盯着狄九，语气有些冷厉。斐月兰是不是你们抓走了？狄九问了一句。不该问的别问，那不是你应该知道的。你现在不要有半句废话，只要跟我们走就行了，否则的话你怕是再也不能说话。另外一名灰衣男子哼了一声。狄九懒得废话，直接一个火球丢过去，这名让狄九不要废话的灰衣人在瞬息之间就化为一团飞灰，然后消失得无影无踪。捏！另外那名灰衣男子终于明白过来，感情之前失踪的两人是因为眼前这个人的火球能隔空发出火球，瞬息灭掉了一个玄级巅峰强者，恐怕这种实力比沈前辈也强了。再废话，我继续给你一个火球，你只要回答我斐月兰有没有被你们抓走。狄九的语气可不是那么客气了，被人几次打断了疗伤，门也被人踢了。狄九心里本来就极度不爽，现在斐月兰又因为他的事情被抓走，他能克制住自己的怒火已经是非常了不起。我不知道，我只是来抓人。剩下的那名灰衣人声音有些打颤抖，他不怕拼命，可在狄九这种可怖的火球之下，他有拼命的资格吗？既然如此，带路。狄九半个字的废话都懒得说，他有多少事情要做，现在居然要将时间浪费在这种无聊的小事上。第489章，你是狄九。哇，灰衣男子惊啊了一声，随即就明白过来，狄九这是要去丹家。随即灰衣男子就醒悟，眼前这个年轻人可不是什么好脾气的主，若是他怠慢了一点点，可能就会被一个火球烧掉。是是，灰衣男子急忙说道，没有半点犹豫。丹家在于宁，不过他们在代城市有一个驻地，那还废话什么，就去代城市丹家驻地。狄九脚一踹，灰衣男子踉跄地冲出十数步，这才赶紧下楼带路。狄九跟在这灰衣男子身后，心里也是佩服单秀奇。单秀奇明显是从丹家逃出来的，却敢留在丹家有驻地的代城市，这就是利用了灯下黑的心理啊。不过单秀奇还是差一把火，就算是灯下黑也不能停留太长时间。狄九住的路途旅馆在代城市的最东边，算是边缘地带，丹家在代城市的驻地却在代城市最繁华的中心地带。尽管是一个驻地，丹家在代城市依然是有一栋不小的楼，外表看起来这个楼就是一个拍卖会，说是一栋楼其实只有两层，二层并没有被启用，大多数事情都是在第一层大厅举行。丹家之前举办拍卖会的时候也是在第一层，此刻第一层的大厅中坐了七个人，其中坐在最上首的是一名中年男子，眼睛一大一小，嘴角略有些歪，此人叫着丹由之，是丹家武术副总教练，实力更是到了地级后期，区区一个单秀奇自然是没有资格让丹由之来这里的。他来代城市是因为两天前代城市外面出现了一道呛眼的光芒，虽然这光芒时间很短暂，发现的人很少，却躲不过丹家的情报，而且这白光之后当天晚上就下起了大雪，代城市最近好长时间都没有下过雪了，这一系列的事情联系在一起，让丹家怀疑代城市外面出现了什么宝物，丹由之就是来调查这件事的。至于发现了单秀奇，完全是因为丹家来代城市的人多了，这才突然发现并且认出来了单秀奇。既然认出了单秀奇，那单秀奇自然是逃不掉的。坐在丹由之左下方的是一个青年，他叫单北鹤，算是丹家后辈中的第一天骄，才30岁不到就跨入了玄级后期，他这次是跟着丹由之一起来这里调查代城市外面情况，顺便冲击地级修为的。对单秀奇单北鹤也算是了解，毕竟是丹家第一美女，除了丹由之和单北鹤之外，其余的人基本上就是打酱油的了，唯一两个不算是打酱油的被派去抓狄九了。我根本就不认识你们，你们凭什么叫我抓来？斐月兰愤怒的声音响起之时，他已经被带到了这个大厅中，看见大厅中最上首坐着的丹由之，斐月兰反而安静下来。他认识丹由之，这是丹家的副总教练，当年在全球古武大赛上他见过一次丹由之，当时丹由之还是一个评委，既然是被丹家的人抓来了，那就说明他犯下的事情和之前杀的那个人渣没有关系。你叫什么名字？丹由之的目光落在斐月兰身上，语气很是平淡，我叫斐月兰，从未冒犯过丹家，不知道前辈将我带到这里来是什么意思。斐月兰冷静地询问。丹家的强大他太清楚了，若是对方不放他的话，他再求饶也是没有任何意义。丹由之冷哼一声，昨天你是不是带了一个人来代城市？那人是谁？你说狄九？斐月兰愣住了，他这才明白问题发生在什么地方，居然不是他的问题，而是发生在狄九身上。他叫狄九吗？没错，就是此人。他来自哪里？来这里做什么？丹由之淡淡说道。斐月兰摇了摇头，我不知道，我只是偶尔在代城市外面遇见他，他身上没有钱，我还借了100块钱给他。丹由之哼了一声，带下去。
让他说真话，如果没有真话，那以后永远也不要说了。旁边两名男子急步上前，一人拖着斐月兰的一条手臂，将斐月兰架了下去。迪九还没有来到丹家的驻地，神念就扫到了斐月兰，斐月兰被吊了起来。两名灰衣男子，一人手中拿着一个灰不溜秋的木盆，另外一人手中还捏着一柄剔骨刀。你的使命已经完成了。迪九说完，抬手就是一个火球，将身前的这名男子直接化为飞灰。就在他想要去救斐月兰的时候，看见了躲在角落处的那名青年。迪九知道那青年是提醒他逃走的，应该和斐月兰是朋友关系。此刻那名青年正捏着一柄三棱刺，看他的样子是想要偷袭那两名准备折磨斐月兰的灰衣人。迪九摇了摇头，那青年的实力似乎比斐月兰还要弱，想要偷袭那两个灰衣人实在是痴人说梦。既然遇见他了，那他不会让这青年吃亏就是。几乎是在青年冲了出去的同时，迪九的两道规则刃芒轰在了那两名灰衣人的眉心之上。噗，青年以他最为迅疾的方式将三棱刺刺入了其中一名灰衣男子的后心，过程简单的让他都有些愣神，对方竟连半点反抗都没有就让他成功了。好在这青年很快就反应过来，拔出三棱刺再一次刺入了另外一名灰衣人的后心，接连两声扑通，这两名灰衣人扑倒在地，再也没有半点声响。这不对啊，青年下意识地看了看自己手中的三棱刺，再看看狂涌鲜血的两名灰衣人，感觉这事情有些诡异，原因是他顺利的不能再顺利了，他速度再快也不至于让这两人都反应不过来才是。胡怀，你怎么来了？斐月兰正想叫胡怀赶紧走的，随即就看见了被胡怀杀掉的两名灰衣人。胡怀这才反应过来，赶紧抽出一柄匕首，将吊住斐月兰手的绳子割断。胡怀，你怎么可能杀得掉这两个人？他们很强啊。斐月兰惊喜不已地看着胡怀，他好歹也是一个黄级武者，刚才那灰衣人锁住他的时候，他可是连半点反抗能力都没有。胡怀将匕首收起来，急切地说道，我们赶紧走，我是从地下车库上来的，我们还是从那里逃出去再说。斐月兰也醒悟过来，这个时候赶紧走再说。至于胡怀是怎么杀的两个人，也许是那两人没有注意才被胡怀偷袭到。迪九的神念扫到斐月兰和那青年离开，这才走进了丹家驻地的这个楼。你是谁？迪九一跨入大厅，丹由之就皱眉盯着迪九。丹家驻地虽然守卫不森严，也没有谁敢这样大大咧咧的走进来。你们派了几帮人去找我，我担心你们太累了，索性主动前来。迪九说话间，神念扫了一下，在斐月兰和那青年逃出去后，这栋楼也只有这一层大厅五个人，他没有急着动手。等斐月兰和那青年离开代城市后，他打算将这里烧掉，预留时间就是让斐月兰和那青年好逃走。你是迪九？丹由之忽地站起，指着迪九，声音带着强烈的杀气。迪九单独来到这里，而去抓迪九的人都不见了，这意味着什么？就是白痴也能想到，单秀奇离开代城市并没有走多远，就再次停了下来。他感觉到自己这样走了，心里有些不安。他心里还在盼望着丹家的人不会理迪九，然后放过了迪九。可是丹家的人是什么东西，他比谁都清楚，因为他也姓单。他敢肯定，一旦他就这样走了，丹家的人必定不会放过迪九。迪九被丹家的人抓走，能活下去才是怪事。迪九是他邀请去住路途旅馆的，也是因为他的原因被丹家抓走，若是被杀，他能安心吗？不行，回去。单秀奇决定回去将迪九带走，若是迪九不愿意，他就打晕迪九，将迪九带到另外一个城市再说。单秀奇以最快的速度回到了路途旅馆，事实和他想的一样，迪九不在房间了。单秀奇急切地冲到一楼前台，抓住一个服务员就问道，请问一下，那个住在523的客人去了什么地方？一个灰衣人将他带走了，现在还没有回来。服务员正好看见迪九和那灰衣人离开，单秀奇心里一沉，他还是来晚了一点。第490章逃出代城。单秀奇站在路途旅馆犹豫了一分钟，最后还是决定去救一下迪九，他最多被抓回丹家，虽然对他来说被抓回去和要他的命差不多，可若是他不回去的话，他心里始终有一根刺。他修炼的是武道，不求和那些巅峰强者一般，跨入半丹后寿元可以增加两三百年，但求无牵无挂的去修炼自己的武道，一旦心里有了一根刺，他的武道之路被终止了不说，就是他以后的日子也不会快活。没错，我是迪九。迪九说话的时候已经走到了大厅中间，看样子你是有些底气啊，既然如此，让我单北鹤来试试看你的嘴巴和手段是不是一样强。单北鹤自然也是看出来了迪九杀了之前去抓他的丹家人，在他眼里，那些去抓迪九的家伙只是一群吃干饭的而已，他们只能对付修为远远不如他们的人，略微强一点的人都是无可奈何了。他单北鹤可以单独对付一个地级初期，那些去抓迪九的家伙别看是玄级修为了，其实就是一群草包。北鹤退下去，你不是他的对手。丹由之站了起来，他看得比单北鹤更清楚，昨天晚上去抓迪九的单食堂肯定就是死在迪九的手中。单食堂可是地级修为的强者，虽然实力远远不如他，但迪九可以杀一个地级强者，那肯定是地级高手。单北鹤虽强，也不足以对付一个地级高手。不等单北鹤说话，迪九已是抬手四个火球丢了出去，包括单北鹤之内的四人在迪九的火球之下连半点反抗都没有，
就直接化为飞灰。善由只看见狄九的手段，脸上现出惊恐，这绝对是半丹级别的强者，否则的话岂能抬手就是火球，哪怕他地级后期在半丹强者面前也是蝼蚁。他丹家也有一个接近半丹强者，可那也只是接近半丹强者，还无法抬手丢出火球来。前辈，丹由之仅仅说了两个字，就感觉到了狄九的不妥。狄九站在原地，嘴角溢出血迹，脸色泛出黑气，此人受伤了。很快丹由之就肯定狄九受伤了，他心里狂喜，抓出身边的长刀，疯狂地劈下了狄九。狄九站着动都没有动，只是眼睁睁地看着上丹由之的长刀劈下。此刻他哪里还有心思去管丹由之，而是疯狂地抵御体内的毒纹蔓延。传不加丹，丹不加金说的就是狄九现在的状况。之前他住在路途旅馆，因为单秀奇的帮助，他没有任何戒备地修炼了一晚上，结果不仅仅是遏制住了原本和他规则周天形成平衡的毒道纹，还将毒道纹剥离开来一些，让他的神念可以使用一丝。之所以有这种效果，仅仅是因为他将原本对周围戒备的那一丝精力也放在了驱除毒道纹上。而现在他仅仅是连续施展了多个火球，他的规则周天和毒道纹抵抗中好不容易占据的一点上风再次落了下来。不仅如此，还因为他动用神念过多，这种平衡也被打破了。这一刻他的经脉开始挥化，若不是他还有星空脉络，他这次死定了。砰，丹由之的长刀劈在了狄九的颈脖上，只是带出了一道白印而已。丹由之呆滞地看着自己的长刀，他的长刀可是顶级的兵器，甚至可以称之为神兵，斩断钢铁也是轻而易举，现在他的长刀却没有砍破狄九的肌肤。这是什么肌肤？铁布衫。对，肯定是铁布衫，原来传说中的铁布衫还真的存在。丹由之眼里闪过激动，他抓出一柄三棱刺，看着狄九的眼睛就插了下去。他就不相信铁布衫可以修炼到眼睛来，只要他杀了狄九，他就可以慢慢的调查狄九身上的秘密。哪怕狄九此刻没有半点心神奋出了对付丹由之，他也不能让丹由之用三棱刺刺自己的眼睛，他必须要尽快杀了丹由之。这种事情越拖下去越危险。丹由之三棱刺刺出来的时候，狄九勉强构建了一道法则刃芒，从丹由之的眉心劈下。噗，丹由之的眉心被狄九的这一道法则刃芒撕裂成为两半，他的三棱刺虚空止住。他倒在地上之前还在死死地盯着狄九，因为他不明白那一道看不见刃芒是怎么来的。噗，狄九同样是扑出一道血剑，他的脸色越来越灰暗，眉心都有一丝死气萦绕了。他和体内的毒道纹抗衡的时候本来就处于下风，这个时候他还敢用法则刃芒去杀丹由之，这更是让他的抵抗雪上加霜。狄九艰难的转身从这里冲了出去，他必须要第一时间到自己的房间，然后闭关疗伤。砰，狄九刚刚冲出大门就扑倒在地，距离他想要去旅店的目标还远得很。狄九心里明知道自己绝对不能晕倒在大街上，可是那毒道纹实在是太可怕了，他根本就掌控不了。单秀奇来到这里的时候正好看见狄九扑倒在门外，他几乎连考虑都没有，直接冲上去将狄九背起来转身就逃，甚至连狄九为什么能逃出来，为什么丹家的人没有第一时间追上来，这些问题他都是没有考虑。天色完全黑了下来，周围传来狂暴的兽吼声音，单秀奇这才从之前疯狂的逃跑中清醒过来。他这才发现自己早已冲出了代城市，甚至绕过了半个大半弯曲，进入了真正的危险区域。这里他来过，有强大的凶兽出没，之前一路奔逃单秀奇还不觉得，现在一旦停下来他立即就感觉到了害怕，哪怕他是一个黄级后期的武者一样是害怕。单秀奇放慢了脚步，他知道距离他三里之外有一个极为隐蔽的洞穴，曾经他在那洞穴中躲过了一头强大的凶虎追杀。夜晚的大半弯曲，除了兽吼之外只有呜咽的冷风，好在地面上的积雪遮掩了单秀奇的脚步声音。三里路，单秀奇足足走了将近两个小时，这才来到了那洞穴外。洞穴外面是一堆杂草，此刻那些杂草早已被积雪覆盖。单秀奇知道这杂草之后还有一块巨石，那块巨石挡住了洞口。单秀奇拔开了积雪，巨石没有动，他移开巨石将狄九背进这个洞穴中后，这才长长的吁了口气。只要晚上下一晚上雪，明天应该就安全了，至少丹家不会找到他。洞穴并不大，方圆不过五六个平方，一个人的话倒还显得有些宽敞，两个人就显得有些小了。单秀奇将狄九放在地上，转身又将那巨石掩盖起来。当他准备查看一下狄九的情况时，忽然想到了不对的地方。按理说狄九逃出了丹家驻地，绝对不可能被他救出来才是，丹家的人既然来到了代城市，怎么可能如此轻松地让他逃走？还有丹家的人打伤了狄九，岂能让狄九重伤逃出来？可惜的是，这些问题任凭单秀奇想破了头也无法得到正确的答案。最后他只能顺天从人，将洞穴清理了一下，将狄九搬到了洞穴中的一块石头上。背着狄九在雪地里面奔逃这么长时间，单秀奇也坚持不住，他靠在石头上很快就沉睡了过去。单秀奇是被冻醒的，哪怕他是黄级武者，在这个洞穴当中也承受不住这种冰寒。他站起来跺了跺脚，心里很是不解，这已经是三月份了，往年这个时候代城市绝对不会有这么冷的。今年代城市本来也算是正常，可前天突然下雪让温度一下就降低下来，看样子
不能继续留在这里了。留在这里，他一个皇级武者也有可能被冻死。单秀奇转头看了看迪九，迪九依然昏迷不醒，他伸手在迪九的鼻子上感受了一下，似乎还有淡淡的气息流动，摸了一下迪九的身体，并没有僵硬，看样子迪九还活着。单秀奇叹了口气，既然迪九活着，他就不能走，带着迪九逃走那是痴人说梦，要出去猎杀一两只野兔，否则的话他自己估计还要死在迪九之前。